定而且有魄力，好，来不受各界的干扰而坚持遵守法律。就不知道是不是新华城太棘手，台北市长蒋万安联访过程频频咳嗽。没有，就是早上起来可能有一点点这个咳嗽，还好。一再被追问新华城案最棘手的停工问题，蒋市长还是老话一句：如果不来报勘验而继续施工，就是勒令停工。所以依法行政也已经达到实质停工的效果。北检先前申请扣押金华城土地获准，威晶集团旗下的鼎越公司提抗告，日前发回北院跟裁，但25号鼎越总经理陈文可到建管处回应一切依照规定，却没有其他特别表示。建管处认为鼎越似乎并不打算主动办理变更设计，等于对具有争议的这20%容积奖励还想紧咬不放。绿营议员批评鼎越吃定蒋市府与态度不够强硬有关。我想行政手段很多，不是不能做，而是看蒋万安的态度，可能就真的会变烂尾楼。法院跟裁之后，我们还是一样，他们有他们的权利，我们就是依照相关的程序来走。蒋万安重申一切要按部就班，蓝营议员则是分析鼎越有底气与北检侦办金华城案进度有关。北检的当务之急就应该要赶快把市政收集清楚，如果认为有罪的话，就赶快的起诉柯文哲以及沈庆金，不然鼎越就会拿着鸡毛当令箭。在正式收到法院重新裁定撤销该土地扣押的通知前，北市府维持停止受理施工勘验作业，恐怕让金华城停工问题这个烫手山芋暂时没法妥善处理。继续，让蔡晨佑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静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